清理一下小孩子的玩具，看一下这有多少。这边还有，这已经扔了一大部分了，这里都是扔掉的，那里还有。这边的娃娃。 上下4层，这下面也是，这袋子里全都是做饭的。这一个小东西也就100块钱。这玩具买的时候贵，卖的时候就是当塑料卖了。看一下，这一大桶。 现在整理一下他这个书籍，从幼儿园到现在的超级多呀，满一书架，全是。看一下，买的时候得几百块，上千块。全部都卖掉了，这些200块钱卖掉了。买的时候可不止哦，买的时候这一个娃娃都差不多100多块钱。这多少个大娃娃？好多啊！不是，我说这个狗，你帮它拆看一下这个狗。这上面还有，这上面2个娃娃，超级多。这只是一部分的，这里边还有。 太多玩具了，看一下这些娃娃公仔，这就是小孩直到6岁半呢，全是。这还有个小鸭子，全部摊开了，看一下多少公仔。父亲节下厨忙，锅碗瓢盆响叮当。 美味佳肴，当那个当。今天父亲节，我在家做点菜，看一下我今天做点什么。清蒸多宝鱼已上锅，鲜鱿鱼，现在改个花刀。看一下，改好喽。这个是昨天卤的牛肉，这里还带筋的。 今天把它切片儿，卤牛肉搞定。现在烤一个盐焗鸡。昨天晚上这个鸡用那个盐焗鸡粉腌了一晚上，今天把它烤一下，已经很入味了。烤箱先预热啊，然后150度。 30分钟，来看一下。现在把这个腌好的鸡放进来，可以开烤了。30分钟。现在在做另一道菜，这是红葱头，我们做一个捞腐竹，这是粤菜。这腐竹已经泡好了。 等一下，把这个腐竹用水焯一下，然后。
红葱头老腐竹，粤菜搞定。炒鱿鱼，加入大葱、盐、烧烤料。有没有食欲？菜做好了，看一下。清蒸多宝鱼，姜葱蘸料，烧烤味的鱿鱼。这是烤的盐焗鸡，用盐焗鸡粉腌的。这个是红葱头老腐竹，卤牛肉，蒜蓉青菜。开吃喽！父亲节快乐！过来看一下车，不是我买啊，是亲属买。下雨了，赶紧跑。尼桑。哎，这个摆的好看呢。轩逸经典。这是黑色。是新款的天籁。现在这个车都好便宜啊。逍客。这个才10万多一点，这个车。姐姐你在干嘛？看一下这个车怎么样？日产的车都是这样的，都是这样的布局。无级变速，紧凑型小车，别引到手啊！送个小礼品啊 ！Nissan， 砸一个小蛋。亲属已经买完车了，砸一个小蛋。他想砸玩一下，拿个东西捶一下哦。我们买完车过来这家湘菜馆吃饭，锦香园。现在5点半，快6点了。哇！不错哎，好，一起的吗？对，不要空调对着吹就行。清炒时蔬，湖南农家小炒肉，大盆花菜，白灼猪手吧，剁椒鱼头煮好喽。然后这个是杂粮包。你这个是什么吃法呀？这个是你放不放那个梅菜啊？放点那个梅干菜。对。看一下。哎呀，好，吃完了，现在开始打包了，不要浪费呀。吃完饭，我们又来这个商场逛了，这小孩又开始吃零食了。钓鱼游戏，哇，又中了。奥特曼，走起！玩了1000多张票，就玩这个游戏。你很厉害呀！这里还在出票。你在干嘛呀，姐姐？这小女孩在玩蜘蛛侠。这小孩又买了海苔，然后我来了一瓶椰子水。
妈妈这里牛油果。现在回家了，已经晚上9点多了。父亲节吃蛋糕，看一下。然后你这样抽，对。就是啊。父亲节快乐！你就是啊。这巧克力，你少吃点奶油啊。是1瓶录17201是吧？到时候你自己计划告诉我。来吧，切蛋糕喽。那个地址他过不清了，生抽了。先改谁了？你自己输的密码吗？没关系，你切个三角，先给大家分一下。30多。啊？30。哎，你先把盘子放到桌子上，然后再把它的蛋糕拿出来。